青海长云暗雪山，孤城遥望玉门关。敦煌这座丝路明珠，承载着千年艺术与信仰的交融，无数文人墨客为之倾倒。驼铃交响中，像极了缝纫机的踏响，将我此刻的目睹和思绪牵引到了西站这个文化及美味于一身的放哈。曾经的墙是粗粝的，缝纫机是吵闹的，捧着甜胚子奶茶的你们，让这里成为了兰州青年的一个生命力空间。这是放哈给予各位粉丝的超高信任。同时，作为甘肃人自己的茶饮，放哈在一片呼声中合拢回忆双吧台。这是一杯茶，也是一段故事。此次专享回归饮品8选1，买1送1。阿萨姆芝士奶盖缓缓倾倒，红茶涟漪晕染成琥珀色的岁月沉淀，被咸芝士轻轻托起，坠入乳香秘境。金桔柠檬3重柠檬风暴是蛇蝎的甘肃鲜果飓风。自2015年开始的西站店，如今继承优秀传统的同时，结合现代化推陈出新，成为甘肃剪纸主题旗舰店。有专业的老师指导，剪一张你自己的剪纸作品。放哈星辰，一剪钟情，甘肃的味道剪出来才知道。